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5月30日，这是林小和谈投资理财的第39集，现在是下午1点53分。来看一下全球股市行情，亚洲一片红彤彤，台股涨291点，下面道琼期指跟纳斯达期指都是涨的。再来看一下我们的护国神山股价涨12块，不错，护国神山终于回神了。那些套在600多元的投资人还是有解套希望的，只是你要耐心的等待。看到气势如虹的股市，大家是不是有点信心的？是不是不会再悲观了？虽然今天道琼期指是涨的，不过今天美股是休市的，也就是晚上美股没有开盘。为什么会休市？来看一下今天美股休市的原因。Google 输入美股休市，按搜寻，然后点最上面这一排2022年美股休市日期一览表出来了，往下拉可以看到2022年5月30日是美国阵亡将士纪念日休市。所以如果你想知道今天美股到底有没有开盘，你这样说进来查看就好了，很清楚。目前看起来投资人的信心已经慢慢回来了。我之前一直在强调的美股大跌就是进场的机会，有没有道理？今天这一集就谈到这里，下集再见。